这是一个声音文件，这是一个空白的游戏关卡。我把声音文件拖到场景里，它就变成了一个有方向、有强弱的 3D 音效了。而这是一个角色，当我按下跳跃键的时候，它会做出跳跃的动作。现在呢，我在后边再加一段逻辑，让它在原地播放一段语音，这样我们就实现了每次跳跃的时候，角色都发出语音反馈。这样看起来，在游戏里播放一段音频好像相当简单啊。然而这么去操作音频不是最优雅的做法，那些工业化程度很高的大型3A 游戏绝不会把音频直接拖到游戏场景里，也不会把播放音频直接写在角色怪物的逻辑代码中，他们会搭建一整套更加专业且复杂的音频系统和管线，想让游戏中的角色说一句话，可能要经过很多个额外的工序，有时候还会用到 Wise 等一些第三方的中间层软件，最终才会播放出来。那么绕这么一大圈到底是为了什么呢？最近鹰角在 Wise 的博客中分享了一篇技术文章，介绍了团队是如何为周末地搭建了一套高效的模块化音频系统的。从中我们可以了解到当下先进的游戏音频系统到底是怎么工作的。但是呢，其中的内容相当的硬核和专业，看起来呢比较费脑子，所以这期视频我尽量用通俗的语言带大家解读一下这篇文章，让大家明白周末地为什么要构建这套系统，它到底有哪些厉害之处，以及在游戏里要说一句话到底能有多难。Hello， 大家好，我是石野。我们先看一段周末地中的演出啊，你觉得下面这段对话中角色语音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吗？就是以这些家伙为对手，卡得不够尽兴。猎地者就是一群行尸走肉，没什么精气神可言。好，如果你觉得没什么不对劲，那就很怪了，因为理论上这段音频不应该这么正常。为什么呢？我们来具体看一下这个场景。庄方仪、米芾和主角一行3人在这边对话，汤汤呢是在远处偷看。在这个镜头里我们的位置距离米芾很远，但是却能清晰的听到他的说话。那么大家觉得此时游戏的收音位置，也就是说麦克风放在哪儿呢？显然是在米芾附近，对吧？但事实并非如此，周末地和很多游戏一样收音的位置通常都是挂在当前正在工作的摄像机上，这样玩家听到的声音和看到的影像是匹配的，摄像机距离发声源越近，听到的声音也就越大。在这段对话中，我们也能证明这一点。比如这里镜头从远景切到汤汤特写时，我们才听到了汤汤挥手的声音。拳头都不会说话。包括这里在镜头正反打的过程中，我们能听到环境中的瀑布声在左右声道之间来回切换。回到正常生活。你自己呢？自然也没什么。这些都说明收音位置是跟着镜头在进行切换的。那既然这样的话，我们上面听到的语音应该是类似这样的感觉。卡得不够尽兴。猎地者就是一群行尸走肉，没什么精气神可言。那为什么在游戏里米芾的语音却能保持不变呢？这个在文章中就有提到，原来制作组为了解决摄像机移动导致的声音不稳定的问题，给游戏中的一些发声体设计了一套自适应的衰减函数，针对不同的相机 FV 和焦距自动调整声音的增减，同时还会计算每个发声体在屏幕内的占比，自适应的控制它们的声音细节。所以即使在长焦下，收音位置距离角色很远，听感也能和画面相匹配，让视听效果更加的真实自然。那除了上面说的这个问题之外，把麦克风挂在摄像机上还会遇到一个问题，比如在剧情中突然有一段闪回或者切镜，画面到了另一个环境中，那么此时玩家听到的声音也会跟着突然变化，造成声音突然断档或者空间感错乱，听感上会比较突兀。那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周末地在游戏的收音系统中加入了一个 Listener Manager 的模块，它就像是拍摄现场的声音指导，会根据当前游戏中发生的情况自行来判断计算当前麦克风应该处在的位置。而麦克风呢，则是像一个专业的收音师，它内置了各种平滑移动的函数功能，可以用各种方式运动到目标点，但是游戏里发生什么都与它无关，声音指导让它去哪它就去哪收集音频。所以现在当遇到场景突然切换的时候，收音师不会和摄像机一起瞬移了，因为他根本不知道摄像机是啥，是声音指导发现画面切换之后，再让收音师移动到新的场景里，他这才快速的移动过去。所以呢，我们听到的声音是平滑过渡的，而不是突然变化的。这也可能有人不太理解，其实要实现这个功能，直接让收音师自己判断收音位置不就可以了吗？为啥还需要一个声音指导？明明一个人能做的事，非要拆成2个人来做呢？
这其实是一种解耦的思维，把决策者和实施者的逻辑分开，这样系统就拥有了更高的灵活性。就好比你雇了一个全职的保姆，他同时负责买菜、做饭、打扫。假如今天买菜的时候他出现了意外，进了医院，那么今天就没人做饭和打扫了。但如果你把工作分开，有专门的采购员负责买菜，厨师负责做饭，而保洁负责打扫，那么即使今天没人买菜，至少还有人能做保洁。我们常说游戏的逻辑代码是牵一发而动全身，修改一个功能可能会引起其他相关很多功能出现问题，而解耦的设计能让这种问题尽量的减少，因为收音指导和收音师的逻辑是完全分开的。现在你不管怎么修改收音师的代码，甚至换一个新的收音师，都不会影响收音指导的运行。这种解耦的思维是周末地能够高效稳定运行的基础，也是这篇音频系统设计分享中想体现的核心思想。大家都知道，周末地的角色会根据游戏中发生的事情做出很多语音反馈，比如发现道具、发现强力敌人、采集素材、攻击、受伤、释放技能，都有不同的语音。而周末地呢，又是小队作战，同时有4名队友在场上。在这样多角色多语音的游戏环境中，很容易出现一个情况，就是角色们的语音会相互重叠。而且因为角色的控制权在玩家手中，很多行为是无法提前预测的。玩家可能在角色受伤的同时释放连携技，连携技可能是一个一个的释放，也有可能是几个连续释放。但是在周末地里，不论玩家如何操作，角色的语音从来都是不重复的，不会彼此重叠的。这是怎么实现的呢？像我们最开始那样，直接把语音播放逻辑接在行为之后肯定是不行的，否则每次角色跳跃都会说一次同样的语音，而每个角色又会各说各的，一旦音频事件变多，场面会变得非常混乱。所以为了更好处理大量语音同时播放的问题，周末地创造了一套更加专业、更加高级的专利系统。它将事件触发到发出声音的过程分为几个层级来处理，分别是全局触发层、响应层、语音通道层和语音播放层。当某个游戏事件被触发时，比如玩家正在进行采矿，需要播放角色的语音来做出反应。全局触发层就需要判断由谁来做出什么反应，比如他决定由庄方离做出采矿反应。我做学生时，采集矿物的效率可不输你。但是呢，他只负责分配工作，然后将结论传递给下一个模块响应层。响应层得知庄方仪要进行采矿的反应事件，就开始在庄方仪的语音列表中寻找采矿的语音反应条目，并找到对应音频的编号，将这个信息继续传递给下一层。到了语音通道层，它收集所有响应层给过来的语音编号，并排出一个播放列表，最后交给语音播放层进行播放。这是大面上的处理过程，实际上在每一层里还有更加具体的判定逻辑和规则，会对上一层传来的请求进行层层的筛选。比如呢，制作组可以在事件触发层中设定各种选人的规则，比如从队友中随机挑选一个，还是按活跃度从 NPC 中随机挑选2个，不同的事件配合不同的规则。所以在游戏中，我们第2次触发采矿语音的时候，就会是由庄方仪之外的另一个队友来说话。假如玩家短时间采了好几个矿，触发了好几次反应事件，响应层就会发现采矿事件已经被触发过了，当前呢还在 CD 中，就会放弃多余的请求。所以呢，游戏中也不会连续触发同样的语音。再比如，我在采矿的时候进入了战斗，同时触发了采矿和开始战斗的反应事件，语音通道层就会判定战斗语音的优先级要高于采矿。所以如果庄方仪在说采矿语音的时候触发了战斗，那么战斗开始的语音就会直接打断采矿的语音。我已经进入状态，我们会成功的。而如果是在战斗的过程中我们打碎了矿，系统则会直接放弃播放采矿的语音。通过这些规则的约束和筛选避免了一个事件发生时每个角色都会对它进行反应，也能避免同一个角色重复性的进行单一的反应，让角色的语音反馈变得更加的自然和真实。所以说，周末地里的每一句语音都不是随意播放的，而是经过了严格的把控和筛选之后，才成为了玩家听到的始终不重叠、不重复的语音。这种分层设计也让整个系统彼此不直接依赖，变得相当灵活，方便进行修改和改造。和语音类似，周末地中的环境声也是有自己的一套系统的。传统的环境音效是将音频直接挂载到某些发声源上，
比如这里有个瀑布，那我就在瀑布上放一个喇叭，播放瀑布的音效。但是在实际开发过程中啊，这样的工作方式会带来很多的麻烦，比如音频设计师和关卡设计师同时编辑一张地图时，可能会相互打架。另外，在场景中直接放置音频，对游戏性能也是不利的。回到我们最初的例子，这个放在场景中的音频啊，会在游戏关卡加载的时候和其他资产一起被加载到内存里。玩过中末地的观众应该知道啊，游戏中的环境音效是很细致的，每一个小区域都有不同的环境声，再加上各种虫鸣鸟叫的 3D 音效，如果都一起加载进内存，会造成很大的性能负担。所以中末地的音效设计师并不是直接把音频放在游戏场景中的，而是放在一个独立的音频场景中。如果我们把游戏场景看作一幅画，那么这个音频场景就好像是在画上铺了一层临摹用的纸，设计者对照的游戏场景的位置在上面放置音频，但不会直接影响原稿。而音效师放置呢，其实也不是真的音频播放器，而是一种叫做 Creator 的替身，它只存在于编辑器中，不会被带到游戏里。在游戏打包时候，系统会把所有 Creator 里的信息压榨出来，存成一个极小的2进制文件，然后在玩家玩游戏的时候，系统会读取这些2进制的数据，再实时的把音频还原到设计师设定的位置和状态上。这样在播放音频时，只需要串流加载玩家周围的环境音效就可以了，降低了性能的消耗。另外呢，中末地还采用了 VICE 的 Auto-Defined Soundbanks 技术，你不用知道它的具体原理，简单说呢，就是不用在关卡加载时把所有的音频都加载到内存里了，而是需要用到哪个音频时候再把它加载进来，这样就节省了很多内存。结果就是中末地的 VICE 工程中合计存在超过15万个声音对象，然而在移动平台上，游戏的音频内存占用却可以压缩到50 MB 以下，这才让中末地得以在庞大的地图中布置大量细腻的环境声细节，为玩家提供稳定而沉浸的听觉体验。但有时候很难通过一种方法就解决所有的优化问题，有些地方还是需要单独进行优化。比如原文中提到一个例子是伊冯的角色副本中存在着大量可以逐根交互的激光阵列，激光阵其实是大量的线声源，如果对它们逐个进行计算，每帧可能需要计算数百根激光的发生体。于是呢，制作组就利用了中末地这套多层音效系统的灵活性，临时加入了一个辅助模块，让游戏的主线程不再计算每根激光的音效，而是把它们分配给其他闲置的 CPU 核心去计算，然后自己接着去计算游戏的其他逻辑。这样呢，就充分利用了 CPU 的多核性能，减少了游戏的卡顿。最棒的是，这个模块只是针对某些特定场景才有效，不会影响游戏的其他部分。如果未来中末地要增加更多新的系统，也只需要添加新的辅助模块，而不需要修改核心的音频系统。那么看完了上面这些内容呢，相信你大概明白了中末地的音频系统为什么一直要追求分层设计和解耦思维了。将音频逻辑和游戏逻辑完全分割开，能大大的增加游戏开发效率。写游戏逻辑的程序员不需要自己去编写音频相关的逻辑，音频设计师在工作时也不用担心会影响游戏的运行。不同岗位的开发者可以相互不理解的高效合作。中末地就是用这样层层嵌套的结构，让整个游戏变得极其灵活和紧凑。对于中末地这样一个需要长期运营和更新的复杂游戏来说，这是相当重要的。那由于视频长度的原因呢，我这里只摘选了一些大家可能都会感兴趣的内容。其实啊，文章中还有很多是相当干货硬核的关于音频系统构架的内容，我并没有提到。如果你对这部分更加专业的内容感兴趣的话，可以去 Audio Kinetic 官方公众号看看原文。好，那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如果你喜欢的话，别忘了给我一个一键3连。我是石野，我们后会有期。